小登记参选的吴怡宁看起来心情不错，他今天上午10点到彰化县的选委会登记，结束之后就在选委会的大楼之前，吴怡宁带领全体的干部一起大跳自创的歌曲《510之歌》，他也难得露出俏皮可爱的一面。这回来，来恭喜已经跨了台湾510，剩下这50几天，我们会和乡亲、和所有的朋友、和关心台湾的朋友们一起，这回秒。全体舞动来力挺吴怡宁之外，10个乡镇的代表也来助阵造势，为他加油打气。那么吴怡宁说，他带着10个乡镇的乡亲以及许多台湾人的期许前来登记参选。他说蓝白河还在桥，但是台湾队很早就已经整好队伍要冲刺出发了。那么彰化县党部的主委杨富军也是表示，正式登记之后呢，代表整个选战进入倒数阶段，也是祝福吴怡宁旗开得胜，希望彰化的乡亲一起来支持他。